Hello， 大家好啊！今天是2022年的7月12号，今天礼拜2啊，礼拜6、礼拜天、礼拜1我都没录啊，没什么好消息。本来还打算说，7月份会有个开心的这个时候啊，结果呢一堆事儿弄得我操！今天是30度左右吧，最近一段时间都是30度左右啊，那我就不报这个温度了。反正就是今天还有点风，但是依然不影响30度的温度啊。可能现在是6点半，现在晚上6点半了，可能稍微降了一点，可能晚上会下点雷阵雨，有可能，但是这依然是高温啊，包括到下个礼拜都是高温天气。然后呢，这几天呢，本来是说安排了7月份，是吧？去这个逛商场买东西，是吧？然后呢，理发，乱七八糟的。结果你知道上礼拜对吧？光修换这个刹车盘，花了400块，然后呢又要修这个三脚架，它报价是600啊。我朋友说300-400块钱就能搞定，所以我就是他妈郁闷啊。然后他不说我这个感觉有，但是没有那么明显。他一说我三脚架有问题吧，我就感觉我的三脚架这种感觉特别明显，你知道吧？我就怕有一天跑着跑着我的轮胎啊，就突然你看见自己的轮胎往前跑或者往后跑了，这个就麻烦事儿了。肯定这个东西呢修还是得修，看怎么修法。这一下子就把我这个行程都打乱了。本来说明天休息一下，去商场采购一下吧，或者是买点衣服，买点什么东西的，买点鞋什么的。全打乱了。那你对吧？你这个车辆有问题，你不能拖啊，对不对？烦死了。所以说这2天呢也有点，虽然说自己感觉自己啊这个没什么，大不了就多花点钱把这个换了就完事儿了。但是这个身体很诚实，你知道吧？身体很诚实，身体上火了，你知道吧？这个口腔溃疡啊，什么东西一晚上全来了，我操！真是烦人的这个事情，糟糕的很。所以说这个身体，你看没有？我的车会这个轮胎会动，你知道吧？有的时候，三脚架就出问题了。所以说这个车吧，之前以前的大佬就说过，他说这个日系车呀，10万以内吧都没有什么问题，过了10万吧，这儿毛病那毛病，就是说等于说就是修车的钱就来了，你知道吧？就是日系车都存在这样一个毛病，你知道吧？所以说大家如果是开日系车的话，上了10万卖，特别是很多人买这个2手车的话啊，上了10万卖的一定要注意一下，一定要经常的维护保养一下，要不然的话也是麻烦的。这前几天加油呢是掉的，我加油那个地方掉到了那个4块4毛9，是吧？4块4毛9。我觉得掉了2毛，应该是能便宜一点吧？谁知道那个前2天加油还是加了55块钱。我操！我说我4块6毛9的时候我也是加了50多块钱，4块4毛9了还是加50多块钱，这他妈的价钱没有变呢！我操！我怀疑这个油站有猫腻，知道吧？肯定是坑了一把，肯定是同样的价格同样的油量，但是呢他把价格往下调那么1毛2毛的，他可能来这边加油的人就多了，所以说他这个消油量就快，你知道吗？所以说应该有这样的猫腻，但是这个只是我的猜测，要不然你看嘛，我上个礼拜加了2-3次油啊，一次是4块6毛5，是吧？一次是4块5毛9，然后再一次是4块4毛9啊，基本上都在57、8、55、6，上次最近的一次55块钱，我操，根本就没有便宜多少，你知道吗？便宜几块钱，他奶奶的啊！我就说这帮人真坑爹，我操，是吧？加上我前几天我不是说嘛。前几天我不是说嘛，那个鸡蛋在超市的价格根本就没有下跌，鸡蛋是一个很重要的指标，是吧？肉奶蛋菜这些东西物价指标啊，我们普通人看没有什么经济数据，也没有什么宏观思维，咱们就看这个超市的物价，是吧？它的这个价格涨了没涨，涨多少？鸡蛋涨1块钱，你知道吗？2块5毛9涨了3块5毛9，我操！这个东西，我操，油价掉了，现在油价不是一个能参考的指标了，现在真是非常恶心。但是我感觉这个电费水费啊涨是涨了，但是我看很多人该用多少用多少，是吧？浇花浇草那个水啊浇那个草皮啊放水啊，我操，放一晚上浇一晚上，我操，那得费多少水？你说说对不对？但是呢没事，人家该怎么用怎么用，我操，一点事儿没有啊。还是他妈的有钱，是吧？有底蕴。上回看到一个电视节目说什么欧洲人什么那个欧洲人什么不想看啊。说欧洲人什么一般的活苦活累活都不干，是吧？都是要找这些亚洲人、中国人中东人、非洲人来干，是吧？一些苦活累活都不干，这说明什么问题？说明呢欧洲人的家底子还是厚，饿不死，你知道吧？如果是能饿死，这个还不干，他抢着干，我告诉你，对不对？说明这个欧洲的家底子就是厚啊，没有底气是不可能说出拒绝这个话的。你看咱们他妈的是不是？
算这种以前待在这个美国的或者是台湾的啊，都算大陆来这边的啊，500万正儿八经啊，正儿八经有资产的，你懂我意思吧？也就是10%左右啊，50万人左右。这批人是最怕的，知道吧？因为他们需要能够两头跑啊，他的资本也够他们两头跑。剩下的那个400多万人，哎呀，这帮穷逼，哎，真的是400多万人，我都怀疑90%啊，400万人里面400万90%400万，你算啊，我数学不好啊，大家算算，400多万人里面的90%啊，400万人，我怀疑他妈一张机票都买不起，操，你知道吧？这个，哎呀。还说，哎呀，你这扯淡，你还机票都买不起吗？哎，机票能买得起，就是买完了回去干啥呀？对不对？哎呀，很多这些现在说实话，留学群体跟我们这些打工群体根本就是不一样的群体了。因为以前的留学生还打工，知道人间疾苦，现在这帮孩子吧，能打工的有多少啊？啊，正儿八经打工的那个层次也跟咱不一样，起码是能混到管理层，是吧？能混到管理层去，对不对？跟那个基层这种一天工作是吧十来个小时的，那根本就，哎，虽然说他们有时候工作也有10几个小时的，但是那个收入肯定不一样嘛。但是人家1个小时20、30，你1个小时10来块，操，哎呀，比就没办法。今天呢有点多云啊，多云还行吧天气。哎呀，今天的昨天也不怎么忙，周末都不怎么忙，我不知道这个周末和这一两天。又是一个什么节日还怎么回事？反正都不忙。周6、周日、周1到今天周2都不忙。哎呀，基本上不忙的意思就是，哎，喝碗稀饭都有点困难了。哈哈哈。你要怎么又跑伏尔特来？那就往这边拐吧。哎，明天讲明天怎么安排？哎呀，算了，明天不折腾了，老老实实吧，把这个修车的钱给赚出来，是吧？把修车的钱赚出来再说吧，把车修完了再说吧。我操，这他妈烦人，一天到晚的就尽是这事儿。哎呀，修完了，这个礼拜修完了车，下个礼拜呢要交房租，下个礼拜呢要把这些伙食钱给赚出来。反正基本上就是左手进右手出，操，看起来一个礼拜他妈的钱也赚了，但娘的他妈的花了呀，我操，是不是？那他本来这个礼拜有个500、600块钱，有600块钱我去商场是吧？买衣服买鞋子，我操，够的了，我操！你看没有？刚花完400，现在又花600，等于说这1、2个星期，我除去这种日常开支之外，我又得掏1000块钱出来了，我操！如果你还要买衣服买啥的话，操，对不对？那你这挡不住了，我操！这他娘的弄的，我操，这么恶心！哎，亮绿灯了，没看见。你看这边这个油站吧，4块3毛3，我估计是 cash 的这个，4块3毛3，但是他娘的你降完也是50多块钱，我操！降也没降一样啊！我操！哎呀，真是。不放开你的爱，太熟悉你的关怀，放不开。这条路怎么没有车呢？这6点40了，哎呀，晚高峰过去了。今天礼拜2不拥挤啊！我今天礼拜2去了2趟 Queens， 不是特别拥挤。哎，怎么到厂区来了？都厂房了不是？哎呦，我记得这边有个厂区，这个厂区呢它的很长，建筑很长啊，非常难找，知道吗？难找。哎呀，不知道在哪边呢。那么行了，我们先聊到这儿啊，我们先把这单送了再说。待会儿有时间我们再聊，没时间就拉倒，拜拜。哎呀，又走回来了，这个2单比较近，我就把这个第2单送完了，我在回来的路上咱们叨一下。前面这个用那个绿色的网给挡住的地方呢，就是火车车道啊，然后我们就是差不多也是原路返回到杰瑞克上去要大概走16、17分钟，5迈左右。刚刚呢，这个送第2餐的时候呢，哎，我一下车，突然有一个皮肤又黑色的，它是那种巧克力色，但是不是，我不确定是晒的还是天然的，但绝对不是黑人啊，有点像拉丁裔，又有点像印度裔啊，我不确定，但绝对不是黑人啊，绝对不是黑大姐。哎呀，我操，这哥们儿这个打那个赤膊，好像说在澳洲还是在哪儿打赤膊是要被就是会被这个什么警告，会被罚款的是吧？但是我觉得在美国好像我还没遇到这样的事。刚刚说那小姐姐，小姐姐好像我不确定是哎呦操，我走过了呀！哎，走过了了。
棕色的小狗，那狗那个腿也比较短的，在那里散步，跟我打个招呼，嗨，我说嗨，好友，哎呀，我嘴巴正好是这个口腔溃疡，在那里一咧嘴就疼的时候，正好我说嗨，好友，这个嘴巴就变形了，你知道吗？稍微变形了，哎，哎呀，怎么说？原路返回嘛，是不是原路返回？哇，一个牵狗的，一个男的，一个女的，一人牵一条狗，啊，到处晃的。这个能想象你未来的生活，到了你60、70岁啊，70、80岁了，你就开始一人牵一条狗了吗？啊，哎呀，我觉得这样生活我不太喜欢，是吧？像尘埃。哎，9块4毛4，3.8了。这是去哪的？马尾。这个不去，太远了，跑南边去了，不去。哎呀，干嘛？我左拐。像尘埃。哟，左拐拐到什么地方去了？我操 ！Western Minster 什么意思？4块4毛2，4.2嘛，也是去南边的。去南边的不去了。这边本来离杰瑞克就有4、5迈了，再去南边走个4迈，才赚4块钱，你回去要8迈。哎呀，这就不划算了，这抽中，这家不飞呀，不飞点，不飞吧？哇，这个 BP 的油价更便宜，我操，4块3毛5，这个肯定现金还是现金。哎呀，这是现金的。你看这边旗帜，看这边的树，是不是感觉这个风很大呀？是吧？对不对？感觉这个风还是比较大的。今天这个热归热啊，但是风还没有少，感觉就像一个，怎么说呢？哟，这个好像不错哦。哎呀，算了，不做了。这个10块钱3.6买也不错的。哎呀，这个算是回头单吧？回头单，就是我这是去西边的回头单。哎呀，我操！哎呀，应该接下来的啊。哎，真是妈的！有时候这个拒单拒久了之后，有个惯性思维，就什么单子第一感觉不好的话，就给拒了，你知道吗？其实这单可以接的，哎，现在看13块钱，13.4，10.1迈，这个是去南边的，这个就没办法接了。刚刚那10块钱那我应该接下来的吧？操！哎，是的。有的时候这手按的特别快，你知道吗？有的时候哎呀，一看都是他妈的8、9块、7、8块的，就不管那个什么情况就拒习惯了。本来有的时候这个。有时候8块钱有个人给你个6迈7迈，这个就没办法做了啊。但是有的时候7、8块钱呢，给你一个1迈2迈的，这是可以做的呀。但是呢，有时候我就拒习惯了，你知道吧？拒，一看到7、8块就不管距离了，就不做了啊。其实可以做的，你看，算你8块钱，走2迈3迈都可以做，4迈都可以做，是吧？哎呀，4迈做就那个。我之前有一个单子叫16块钱8迈，哎呀，我没做，他妈的，应该也可以做的。16块钱8迈怎么不能做，对吧？哎，有单子挑你就挑一挑，没单子挑你还挑。要不然我这样的人怎么赚不到钱呢？是吧？太他妈挑了，我操！哎，一看着这个方位不好，一看着这个价位不好，就不做了，就这么任性，他妈的！哎，人家说有钱你任性啊，没钱还瞎鸡巴任性，我操！哎，没钱还瞎鸡巴任性。昨天那个我经常去那家烤肉店，啊，关门了，我操！去了，接两个单子跑过去，他妈的，哎，我他妈昨天礼拜1怎么关门了？我操！我还想的是什么节日呢？天天跑，哎，说实话，开车呀，真是把我开吐了。我他妈的这辈子的车都开完了，下一份工作，老子再也不开车了。我开车，我地上爬的，我操！哎呀，下一份工作也不知道下一份工作在哪里，什么时候换上，我操，还是未知呢。到了这个底层这个天花板这个地方啊，除非你是学大工，是吧？学大工，你的收入可能增加一点，但你的工作量不会增加。比如说随便一个餐馆的大师傅，他除了要负责这些厨房的这些东西啊，这些料的准备啊，这些菜品的准备啊，对吧？你还要统计这里面的一些东西，比如说要进多少货呀，要补多少货呀，是吧？要怎么安排人手啊？9块3毛7 6.4买啊，这个就没办法讲，去南边的，对吧？你怎么去这个然后你补多少东西要跟老板协调啊，是吧？当然中间肯定自己能有点猫腻了，有点油水了，这个东西都是正常的嘛，对吧？你做个大师傅，中间不捞点油水怎么行了，是吧？
然后安排人手啊，是吧？哪些是老板招待的人，哪些是自己带过来的人呢，是吧？这大事或者操心的事就多了，正儿八经进入管理层了，是吧？拿的钱也多了，是吧？但是干的活呢，有一部分是这种其他的厨艺干的活，有一部分呢是老板这个干的活，所以说他拿的钱可能要高一点，是吧？对不对？这就是底层就这样的了。再往上拱呢，需要什么呢？肯定需要英文了，要英文，要技术，要文凭。比如说你现在去这个银行或者是那些这些办公室大楼里面应征保安前台，或者银行前台，或者公司的前台、保安前台，对吧？这些没有什么学历要求，是吧？你只要这个语言不错能够跟顾客能沟通，基本上就没什么问题那个工资也不会高的15块、16块起，是吧？你可能做个4、5年也就涨这个18块钱、19块钱，不会超过20块钱的前台、银行前台也是这样的不会太高的等你呢要往上拱，再往上拱呢，就是到那个 manager 这个一个级别了可能是最低级的一个 manager， 可能是一个小组组长这个级别呢，可能就需要你一个更多的一个沟通能力，更多的一个协调能力，更多的一个可能也需要一点的文凭的这个东西在这里头了，对吧？要不然没办法提你也就是说很多时候大 boss 布置任务给你，你要达到一定什么目标，然后呢，你要制定计划、制定表格、分配人手、分配任务到下面的人去做这是一个中层要干的事儿了这个是这个8块2毛7 5.3倍，这个就需要你需要一点的文凭和一点的这个处理能力了这个是你需要做这些东西的了，这到了中层了，是吧？这个就是这个需要你混文凭、混资历混语言都要去混吧，是不是除非你的天赋实在好你的天赋能够有人帮你摆平这些东西，比如说所谓的技术总监或者是混技术的、搞维修的这方面的，是不是你即使做到了 boss， 做到老板这个东西你不懂的，你可以分包出去，我请一个人来做翻译，是吧？我请一个人来帮你做这种财务协调或者一些管理方面的事，你专心做技术就完事了，是吧？这是技术方面做的顶级好的，是吧？很多你像这些大的技术公司、科技公司不都这样嘛，是吧？你技术团队是一个，然后呢，很多是做行政的、做管理的，是吧？这是另外一拨人了，他分出去了。但是你本身就是做行政管理，或者是做这些非技术出身的话呢，那你很大程度上呢，你就得去协调你的技术和你的管理方面的这些东西了，对吧？就是偏的比重不一样。哎呀，反正就这么点事儿你知道吧？哎。就咱们这个混了这么多年，也就是混这个屌样子，是吧？哎呀，行了，不聊了，快到这个杰瑞克了。现在7点07分，有单就做单，没单呢就差不多回去睡觉了，早点睡吧，早睡早起吧。操，反正一天到晚的尽是事儿，哎呀，钱也赚的不多，花的不少。行了，到这了，拜拜，再见。